你好，可以亲一下吗？行行啊，亲我干嘛？刺激！我不是，我叫卧龙，你是不是老板？肯定是啊，我不是老板，难道你是啊？李倩，我拿一套2024年实体门店的营销方案跟你换，不然你这个店里面冷冷清清，连进店都没有。你也瞎吗？这条路不是人吗？人流不代表客流，今天我就教你实体门店引流、回流、节流、裂变、升单的一套营销方案。我当老板1个小时，这个面包我能卖100个，并且能帮你找到20个回头、10次以上的会员客户。如果做不到，我买单，我买单，我买单，整个店搬走。如果卖掉了，请我吃个夜宵。行，没问题。我要吃凌晨3点的夜宵。这个面包多少钱一个？5块钱一个。成本多少？1-2块啊。你卖1块，听我的，用1块钱一个的面包形成引流排队，然后我告诉你1块钱如何赚到100个大分流。人才。店里面有生日蛋糕吗？有啊，都交给我，我给你做一套会员卡机制、会员卡方案以及会员卡的引流。你喜欢吃这个菠萝包吗？还行。别的地方一般多少钱一个啊？1块钱。我今天给你1块钱一个。真的假的？你想要几个我给你几个，但是呢要1块钱一个的是有门槛的。大家都1块钱的话，那还有什么价值呀？就像你的美丽是万中无一的，无以伦比，成为我们家店的 SVIP。 以后你想吃这个面包，什么时候来都是1块钱一个。加入 VIP 要需要什么条件呢？300块，你可以得到第一个会员权益，永远可以吃到1块钱一个的面包。但是你可能心里面有点犹豫，我知道的啊。就说我给你第二个会员权益，你过生日了吗？还没有。那我送你一个生日蛋糕，价值199的，但是还不够。你有没有男朋友？保密。可能有。那我再送男朋友一个，再送你妈妈一个，再送你爸爸一个。你只要我不亏啊。我知道你亏，亏了算我头上好不好？而且呢，还有一个下午茶卡，里面有200块钱的消费额度。比如说你买了一个15块钱的红豆千层，乘以10%，比如说1.5块，然后从里面扣掉这200块钱，变相的给你打折9折。但是这张卡你自己不能用，吃清楚对，带你朋友过来激活美食跟美味，你要不要分享啊？你不能吃独食吧？我觉得非常可以。来，好，这里就可以啊，不后悔吧？我给你算一笔账，1块钱一个的面包是不是成本价？一个价值200块的生日蛋糕的成本是多少？不就是30块钱左右吗？这个是多少钱啊？不就是100多吗？你收了人家300块钱，是不是现金流还赚100多？十个是多少？100个是多少？最关键的是你每个月你能卖出多少个生日蛋糕？我问你，卖不了几个，对吧？所以说我们把一些沉默品当成锁客品，而且从这个品里面去赚取利润。只要成为我们的会员，300块得到价值200的4个生日蛋糕，还可以得到1块钱一个的面包，行吗？就300块就可以了。然后你们两个以后如果想参与会员，可以一起过来啊。一定啊，那你都成为我的会员了，你都给300了，我能不给你4个吗？等一下你加一下老板的好友就行了啊。这个另外拿的要另外付，这个是1块钱，加上会员的300是301块，13.8块加300是313.8块。算下来是不是觉得还蛮划算的？那这个是吗？他不参与？他参与啊。你也参与是吗？刚好两个人一起参与，这个是19.9块一盒，下次再来煮烙盐烧是吗？你看他们成为会员之后，是不是还会升单别的产品？一箭双雕，会员的300还要把这个一起付掉就行了。都有奶油，都有奶油。来，你把它装一下吧，好吧，给他们。生日时候就提前联系，每一个1块钱一个的产品都吸引了什么？客流、会员。别人给你交那几百块是白交的吗？不是，现金流解决了。所以说，哎呦，你衣服掉了，不用这么着急吧？太开心了。那么第二个，顾客来了之后，我们是不是用2到3个会员权益锁住顾客了呢？那最后是不是形成了口口相传、源源不绝的现象？这个就是会员的魅力。所以2024啊，不管做任何的生意，一定要抛弃差价思维，要走什么思维？一条龙。什么？一条龙思维？也对。我还有365招更厉害的营销方案，想学吗？想。吃个夜宵。行。拥抱一下。